风声夹杂雨声，路树被吹得东倒西歪。凯米台风从台东登陆，超级阵风瞬间风速17级。在追溯1967年的强台吉达和这次康瑞台风登陆时间雷同，也极有可能从台东登陆，让人担忧对台侵袭力道强。经过台湾的上空，来到台湾的西南部以及台湾海峡这一带之后呢，整体的风场转为西南风，其实对西半部在台湾海峡这一带，澎湖、金门、马祖的风力也是有逐渐增大的趋势，所以呢，我们目前已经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。康瑞还在前进中，但已经明显感受到风力。气象署预估30号兰屿、绿岛会有10到12级强阵风，台南以北、宜兰、金门、马祖等地也有9到11级，而31和11月1号整个沿海的风力都可能达到9到12级，有机会在台东附近登陆。各国的素食模式，其实少部分他们认为有机会由东往西，从巴士海峡没有登陆就直接通过。康瑞台风暴风圈范围广，根据气象署上午统计，台湾23个地区暴风侵袭几率突破90%，其中台东、兰屿和绿岛都高达100%。秋天的台风，它登陆的机会相对是比较少，在预报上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秋台威力不容小觑，康瑞路径让人胆战心惊。3新闻高文生来自台北采访报道。